嗨，大家好，这么漂亮的牡丹哪里有？春天有啊，那现在拿出来显摆什么呢？嗨，知道吗？到了秋天施肥的季节了，就这种 triple ten 的就可以，也不需要特别的肥料。牡丹芍药分散在我几个花园之间，但是前院的这个花园是它比较集中的地方。今天抽一点时间，就先给前院的这个花园的牡丹芍药施一下肥吧。当然，顺带着，如果其他的花有适合施肥的，也给撒一把。这个季节的牡丹芍药叶子已经不是很漂亮了，有的甚至已经干枯了，没有熬过这个干旱的夏天。过几天再修枝吧。施肥之前，先给大家看一看春天牡丹芍药盛开的花朵。为什么现在要显摆这些呢？因为这是我施肥干活的动力呀。牡丹芍药花千姿百态，雍容典雅，非常漂亮。而且不只是漂亮啊，牡丹芍药还各自有各自的芳香呢。夏天一般是它们的休眠期，现在已经是中秋之后了，它们已经开始进入生长期。想看到春天的漂亮花花，那么现在就要动手施肥了。给它们施肥也是非常简单的，像这样在根部附近扒拉几下，把 mulch 扒走，把这个防草的布也扒拉扒拉，给撒上一把肥，再跟土混合一下就好了。这一颗大牡丹，白色的，非常漂亮，很喜欢的，也给它施一点肥。这一颗比较大，所以就多来一点点肥吧。每一颗施肥的量也不是一个定数的，如果颗子比较大，植株比较大，那么多来一点。但是本质的原则是宁少勿多，不要烧死了。不过牡丹芍药呢，还是比较皮实的，我家起码还没有烧死的先例。待在我家的这些牡丹芍药呀，不只是要为了观赏用，我还要插花，还要晒干来泡茶，或者是做点心来用。以后的节目里边再给大家介绍怎么来吃牡丹芍药花。看完了节目，小伙伴们赶紧去施肥吧，当然走开之前别忘了点赞订阅哦，谢谢，拜拜。